不是说我会修奔驰，我会修宝马，它就一定会修保时捷。你肯定是上班的地方离你住的地方很近。对，我们去公司几公里。所以就电池容易坏，发动机可能还没有真正的进入到工作状态，之后呢，发电机也没有足够的给到电池充电，然后你车已经到目的地熄火了。就是你的意思是它没有充饱满？对了，属于半饥饿状态。没错，还没吃饱你就在干活，哪一天呢可能放久了就直接挂掉。我们像这种电池也需要保养，做保养的时候给车子充下电。那他为啥没给我这个做保养呢？对这个车型的养护方面不太了解的这个同行，他们可能就不清楚，认为就是换个机油，拆个螺丝把油放出来，把新的机油加进去，这就叫保养。就按理它应该要充啊。一般是这样子，因为我们知道这款车常见的故障和出现问题的根源在哪里，所以呢，在保养的时候，我们会给客户做完机油、换油、全车检测之后呢，会后空充电，包括这些天窗、车身排水口啊，很多一些客户不知道。那么下一场大雨，车里面全是水，那这种情况我们也遇到过。那你说它是啥问题？它也是保养引起的，因为保养只是换机油的话，那谁都可以做，因为他对车身的结构各方面的不熟悉嘛，所以是这样，不是说我会修奔驰，我会修宝马，他就一定会修保时捷。同样的，我们为什么只做保时捷？就是我们天天在做这个车子，然后很多一些地方我们都会特别的去注意。